莲之潭是许多外地游客经常造访的景点，漫步其中就能欣赏当地的历史风光，走累了还可以来到这一家位在莲之潭湖畔旁的咖啡厅，静静地喝着咖啡，用最优雅的视角品味潭面风光好景色。其实我觉得这边还蛮漂亮的啦，只是说附近店家走一走好像没有一个可以休息的地方，对，所以我就选择说，哎，那就刚好也看到喜欢的地方。那我会选择这边另外一个原因是因为咖啡的关系，咖啡的关系，因为我走的是专精咖啡，然后我也觉得这里风景很好，因为我自己也很喜欢这样子，就算没有人看着对面啊在玩水，其实也蛮舒服的，对啊，所以我就选择在这里。然后再来就是这间老房子也是符合我原本所想要的样子。在店里，老板还有一样创意咖啡，叫做气泡咖啡，看起来似乎不搭配，但其实喝起来的口感却是非常的特别。另外，这里的甜点都是老板自己用咖啡豆研发出来的，浓郁的咖啡香让人迫不及待想品尝。主要的汽水我是用调酒用的通灵水，再加上结合我自己烘的综合豆，那因为我的焙度没有很深，所以它会带点果香，所以整体搭配起来的话是属于清爽型的，所以你喝起来的话比较不会像拿铁啊奶类，你会觉得很口渴，喝的时候又嘴巴黏黏的，它是比较属于清爽的，所以不管是夏天冬天都还蛮适合的。我希望用咖啡去结合推出研发出更多的甜点，所以比较推荐的话就是像是提拉米苏啊、咖啡冻，这些都是我店里的咖啡然后再研发出来的。那餐点部分，因为我之前本身是体育系，所以都很喜欢吃一些比较圆形的食物，对，所以就会有别于以往在外面找午餐的一些其他的一些炸物类的，所以我这边的东西其实都很简单。那有些客人就会蛮喜欢，如果他平常有在养生的或是在运动的，他就会比较喜欢。远离城市喧嚣，来到莲之潭，别忘了走进这一家咖啡厅，让老板用咖啡以及咖啡创意甜点来征服你的味蕾。记者许纯清、陈柏宏，高雄报道。